这是一根长约22.86米的消音器，这个长度在正常巷战中足以塞到敌人嘴里了。那么现在问题来了，这根打破世界纪录的消音器能否正常射击和将声音消除呢？首先来听一下正常消音器的声音。经过测量，正常消音器在140多分贝左右。接下来开始增加一根1米的消音器，同样的也是在140分贝左右。接着继续将消音器长度增加到差不多3米左右。虽然本次测量的结果还是没有减少，还是在140分贝左右，但有个问题是，随着消音器加长，子弹开始出现翻滚，而出现这样的情况是子弹开始在消音器内部有轻微摩擦导致的，但这也并没有影响到射击，所以下面继续增加一根 1.8 米的消音器。子弹依然是翻滚的击中目标，而测量的声音还是没有减少。随后随着消音器继续的增长，得到的测量结果也是大致相同的，并没有意外的情况发生。所以下面直接来看一下将消音器增加到 22.86 米的测试结果。听出来了吗？消音器增加到 22.86 米时，声音并没有减少，枪械也依然能进行正常射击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全自动下射击又会怎样。结果很明显，当枪械上加装一根 22.86 米的消音器后，精度是非常不准确的。当然，这根足以塞到敌人嘴里的消音器要精度都没什么用处。最后再来看一下拿起来的射击结果。这次子弹并没有射击出去，而是全部留在了消音器里面。所以现在可以知道，消音器越长并不能将声音减少，但可以正常射击。